雪禅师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我们一起来恭诵关圣帝君伏魔真经。恭诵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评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陈世宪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伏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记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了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诚显灵。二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子亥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异欲邪门风云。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事权入善，以富压贫力令致昏。犯者反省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肆虚弥佛家一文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难处下手，文恶装聋闻道明聪。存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气粗浮躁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。至诚无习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笑白水一生洁清。名不伤察直不逆诈，大忠至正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静以修身，与汤罪己桀纣罪人。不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。无临凡界非鸾显化，
修身阐述惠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误但改不有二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民德风。曾子三省刻竹替己，黄香正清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孟宗成名。百孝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被，兄有弟恭，亲有裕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义行。婆媳妯娌，不得有嗣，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骄寡信，有朋非亲，相视未忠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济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兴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正歌代旦，精进不懈。范言直谏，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青。天地凭谁，千古常在。星斗惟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迅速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自觉，守乎一城。孟子信善，四端之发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益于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兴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，佞臣力取。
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陆祖金功，何同印证？赖何以是，独忠一心。弓长子细，八卦芦荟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院，大宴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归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，四读八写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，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主境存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忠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96乾坤，彼岸红灯。千灾勿辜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缅怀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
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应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车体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贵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、姓氏，将美传师庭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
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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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感恩啊，姜老师慈悲啊，优秀。感恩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后领任，各位后领任呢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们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谢谢，感恩啊，领任晚安。老师挺前贤，优秀，晚安。黄领任晚安，周丽君前贤晚安，陈领任晚安。林天进前贤晚安。蔡义华前贤晚安。蔡清华前贤晚安。林安宠林安乐前贤晚安。大家晚安啊。